好，本节我们去讲文字。那么文字呢，是在我们做图符表达呢是非常重要的，对吧？那么在 Revit 当中同样很重要。那么在以往我们的工作方式底下，或者是现在的 BIM 工作方式底下，文字永远是我们作为一种信息传达必不可少的，对吧？主要呢，今天围绕着文字去讲。那文字呢，它可以插入行或者非换行文字注释。那么什么意思？就是指我这些注释呢，在图纸空间中测量，而且并随着视图当中一起缩放，它会根据你的比例呢不断的去变化。例如在1/4的文字注释表示该文字注释时，在图纸上显示的高度呢则为1/4。如果你减小视图的比例的大小，那么文字会自动的去调整它的大小，无需你自己去设置。那么这个比例呢，默认的在图当中它会自动的去设置。好，我们去看文字。那文字呢是在于我们的一个注释选项卡当中，对吧？那么这张图呢是2011里面当中的，那没有关系。好，那么我们去看文字类型呢，在注释选项卡文字当中，我们单击它向右下角有一个三角符号，弹出我的一个类型属性对话框。那么可以看到，在图形工具栏当中，选项栏当中，那么有颜色、线框、背景、显示、边框、引线、边界偏移量、引线箭头的设置。那么在文字里面有字体、大小、尺寸、粗体、斜体、下划线、宽度系数这一些参数的设置。好，那么来去理解一下这一些文字的类型属性都是什么意思。好，颜色的顾名思义是我们针对文字以及引线的颜色呢去进行定义。那么线框是指我们在设置边框和引线的宽度，就是我们通常在打印图纸的时候，我们都会去定义它不同的文字不同的线框，对吧？然后呢，方便我们去定义去查看。它包括文字的一个注释背景的颜色，那么它到底呢是透明的还是不透明的？那如果你是透明的话，你不会遮挡住你文字后面的构件的一些图符表达等等。当你是不透明的，它的背景呢会遮挡其后的一些材质。我们去看还有叫做显示边框，那么是指在文字周围呢显示出文字的一个边框，以及引线边界偏移量是指设置它引线的边界和文字之间的一个距离。引线的箭头呢，就是顾名思义，我们在绘制引线的时候，它端头的这个箭头，那么可以是各种各样的形状，我们可以自己去制作。那包括文字的参数里面当中有文字字体、大小。那么像选项卡尺寸呢，主要的是设置文字注释时的选项卡的间距。那么创建文字注释时，可以在文字注释内按 Table 键，将出现指定大小的字表符，那么也文字列表中进行缩进。好，那么包括粗体这些文字呢，我们基本上呢就不讲。好，我们可以来看，我们在Revit 当中放置一个文字的时候，那么会出现向下的一个对话框。好，我们去到我们的打开 Revit， 然后我们新建一个 Revit 的项目。好，这时我们去到注释选项卡当中，看到我们的文字工具，我们可以单击它进行绘制。那么刚才讲到，像文字工具栏当中，那么它右下角这个对话框，你单击它会弹出我们的文字类型属性，可以进行设置。那么相应的这些参数我们刚刚都已经看到了。好，那包括你也可以在快速访问工具栏直接单击文字，那么默认呢它已经将它放置在我们的快速工具访问栏当中。那我们单击文字之后，同样出现在于我们的 PPT 同样的一个格式设置。那么好，我们去看 PPT。那么这一个格式呢，前面这个对话框是设置引线。那么第一个叫做无引线，第二个呢叫一段引线，第二个叫做两段引线，以及弧线引线。好，我们可以在 Revit 当中切换回来。那么第一个无引线，对吧？一段引线是怎么样？我们单击它，就是指你绘制的时候会有一根引线，然后呢，你在单击第二次的时候是输入文字，这叫一段引线。
然后当我们单击两段引线的时候，就是说分别绘制两段引线后再输入文字。那么以及曲线型，那么就是说我可以绘制一个弧线，包括这种曲线的引线，然后再输入我们的字体。好，回到 PPT 当中去，我们再看第二这个叫做对齐方式，在这一块。那么像对齐方式呢，我们的文字当中，那么如果你有接触过 Word 文档、Excel 文档都知道，那么我们会去设置一个字体，它的对齐方式有左对齐、居中对齐。那么如果你将它的一个文字对话框拉大一点，然后我们再去看左对齐、居中对齐、右对齐，就顾名思义，在你的范围框之内呢，去设置它的一个对齐方式与你的页边距，对吧？好，那么同样，那么像这一块呢，下面这一块是我们的一个粗体的设置。那么粗体呢，包括斜线呢，下面加下划线的这些，基本上我们都了解。重点去讲这一块，是我们的一个引线连接设置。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单击文字之后，那么这引线设置呢，有左上引线、左中引线、左下引线，然后呢右下引线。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指我现在绘制引线的时候，那么我们现在是左下嘛，对吧？好，我们重新绘制放置文字的时候会更区别。我们设置的是左下引线。好，我们单击成这种一段的。好，我们发现其实现在这个文字里边当中，你放置的位置是底部，那么你将它呢这个引线它设置的现在是底，对吧？那么水平对齐，那么我们为中心线，然后呢我们会看到，那么相应的这里明显其实不是非常大。好，着重呢我们去讲，我们回到 PPT 当中去。那么下面一节我们去讲编辑文字，我们去做这些练习。首先做添加引线，那么前面我们刚才按照同样的方法文字，然后我们去通过选择一段引线，对吧？为了放置我的字体，然后其实单击我的文字的时候，那么在格式这一块有一个叫做添加左直线引线，那么你可以在左边添加又一条引线，在右边呢同样可以再添加一条引线，那么这是添加引线的一个练习。好，再回到 PPT 当中，那么移动引线就是我刚刚拖动它的端点，我们可以进行移动。那么中间这一个我们可以对中间这根引线呢进行拆分为两段，那么就变成这种两段的格式了，对吧？那么你如果绘制的是文字，你直接绘制的是两段，那么我们来看，你输入文字，那么这个其实它只是说你一根跟两根之间的这个距离，你可以通过手动让它合并成为一根引线。好，那么以及修改段落的格式。那么像段落格式呢，是指在我们的文字当中，我单击文字后，那么这一个工具就是修改段落的格式，但是它通常默认为灰显。为什么呢？因为你没有进入到文字的编辑状态。那么进入单击编辑状态后，文字的段落格式会激活。那么这时你单击它，那么有无格式、有项目符号格式以及数字格式、大小写这种格式，那么就是一个排序，对吧？那么假如我们看看，如果你要复制多一个，那么同样是1，但是当你按回车，我们看看它就出现这种段落1、2、3，对吧？然后再输入，然后再3这种段落的格式。好，那么包括第三，回到 PPT 当中是需移动注释跟调整注释的大小。那么像移动注释，我们单击这一个组之后，你发现这有一个移动符号，我们拖拽它，那么你可以任意的去移动我的文字。那么怎么去修改文字的大小呢？在编辑类型当中，它的类型属性里有文字的大小，我们将它改成2毫米应用，那么它会全部将这个类别当中的字体全部改变。我们的文字大小中去进行定义文字的大小。那么如何旋转文字的注释呢？你可以看到我们单击它之后，那么右边呢反而有一个叫做旋转文字注释，你拖动它，那么这个文字呢会被旋转，你会发现它的引线呢是一直跟着它走，看到没？那么你可以将引线放在中间的位置，放到左边，跟你位置移动之后，那么你文字一直是跟着你移动的，对吧？
好，那么再回到 PPT， 包括怎么去修改文字的对齐。前面我们讲到，当你的对话框我们放大的时候，我们看得比较明显。你去修改水平对齐的位置，现在文字是基左对齐，那么你可以在这里区中右对齐这种设置。好，包括编辑字体、修改字体这一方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字体呢，我们默认的现在设置的这一个我们没有选择，我们可以选择各种各样的字体，是华文仿宋，那么可以进行字体的变更，以及我们可以看 PPT， 我们最后还有这个背景很重要。我们像我绘制一道墙，然后我们改成着色模式，我们去看，将这个字体移植到我的墙的位置。那么现在我们编辑它是透明背景。那么当我改成不透明的时候，应用你会发现你的墙体的材质已经被挡住了，这就是不透明跟透明的区别。我们可以移动它会默认的跟着改变。好，然后我们接下来往下看。那么像文字的编辑呢，我们刚刚做了，像移动、调整框的大小、旋转、对齐，对吧？包括添加引线。好，重点我们可以看文字定入方式。对于非晃形文字呢，单击一次放置注释。那么 Revit Architecture 呢，它会插入一个要在其中建入的文本框，就是我们刚刚修改文字的时候，你对文字单击，那么我们就会弹出一个文本框进行文字的输入，对吧？那么对于文字的晃行文字，单击并拖转以形成文本框。那么就是指我们在进入文字的编辑模式之后，然后我们再去按空格，那么可以自动去晃行，然后呢可以去改变它的一个文本框，然后也可以去拖动它。那么对于具有一段引线或者是弯曲引线的文字注释呢，你单击第一次是放置引线的端点，然后绘制引线，然后再单击第二次是对非晃行的文字，然后或者是拖拽引线对于晃行的文字的输入。那么第四点就是指对于有两段引线的文字注释，就是单击一次放置第一点引线，第二次单击就是第二段引线，第三次然后它会默认的开始输入你的文字。好，那么像编辑文字的一个实例属性，在文字当中，我们回到 Revit 当中，你可以看到你选中一个字体的时候，默认的这个实例属性是有弧引线、左侧附着、右侧附着、水平对齐和保持可读。那回到 PPT 当中，我们可以看，那么这一些是什么意思呢？像弧引线是指将文字注释的引线呢转换成我们刚刚绘制的一个弧引线，那么可以在这里快速的在实例属性当中进行切换。那么像左侧附着是指附着到文字注释的左侧的它的引线呢，我们去设置它是放置在顶部、中部或者是底部。那么右侧是顾名思义同理。那么水平对齐是文字的对齐位置。那么保持可读是指当你旋转文字时不致颠倒显示，可能你旋转这个字体的时候，那么你不设置，我们回到 Revit 当中去，我们使用去掉保持可读，然后我们使用旋转工具。好，我们再看，我们对文字做了一个旋转180度，那你发现这个字体在你不勾选可读的时候，它是真正的旋转。当你勾选可读的时候，字体会自动的按照我们视图的垂直方向进行显示。这就是勾选保持可读跟没勾选保持可读的一个作用。好，那么包括编辑文字以及段落格式呢，上面我们已经讲过了。好，我们再回来看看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引线箭头的属性。那么像引线箭头包含的是文字注释引线箭头的一些参数名称、值和说明。那么许多值是可以修改的。那么这些设置的是项目的一些全值设置。那么我们要访问引线的箭头类型呢，那么我们可以去到管理选项卡设置面板当中其他设置里有一个箭头。好，我们怎么去设置呢？我们去看，那么现在你单击引线里面当中你是没有这些引线设置，对吧？然后我们编辑类型里面当中，我们这里边可以选择引线箭头，但是这些引线箭头是系统默认自带的，我们怎么去添加呢？我们去到管理选项卡当中其他设置选项卡工作栏，那么有一个叫箭头，看到了吧？然后呢，我们可以复制新的类别，定义呢，它是对角线、箭头等等这些基于 Revit 系统提供的这些箭头的样式，定义它的是否填充，不填充就是只是一个
一个图符，那么一根线进行实体填充，包括填充记号呢是否要有，对吧？那么可以进行设置，还包括实体的填充，箭头的宽度是什么角度，以及尺寸。那么记号尺寸是指像我们做一些尺寸标注，不是有个斜杠线嘛，就是这一个记号尺寸。那么加重端点的一个端点的比宽，那么像一些我们看看加重端点记号的时候，可以设置这个加重端点的一个宽度。好，不同的一个箭头的样式有不一样的设置。好，我们取消样式。那么本节呢，主要呢将文字呢的介绍呢就讲到这里。希望大家呢能够去熟悉Revit当中文字的一些原理。好，谢谢大家。